吃来啊，蘸点酱。吃驴喷喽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今天花600买了一扇牛排骨，今天赶宰的，上面全是肉。下午有些朋友要过来，我们请他们吃手把牛排。把牛排清洗一下，今天这牛排看着散净的很，又能美美的切肚了。加水冒火牛排，葱姜料酒10克，现在把手把牛排用到的调料介绍一下：丁香、白胡椒、辣椒、香叶、八角、豆蔻、桂皮、草果、陈皮、花椒，把它装到布袋里。头冒上来了，给它撇干净了。头冒撇干净，把料包放进去，再加食盐。火加上。牛排煮烂火了，收锅。来点韭花酱蘸牛排吃，来给你们封一封。哦，来先吃吃来，吃吃来，吃吃吃吃吃吃来啊，蘸点酱更好吃。老人们讲究天上的龙肉，地上的鱼肉，就是就是，确实香。嗯，这是个蒜苗，好的。哎，吃，西红柿好吃。那人跟前吃的就是香，哥们，是吧？嗯，是。来，吃，来，干一杯。好的，好，边吃边喝，干起来。来，干杯。哎，好。吃肉要喝酒。哇，这合适。今天吃的这是手把肉。